辣椒是吧？刚才打电话叫办事的嘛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圆圆。今天我背上了书包，穿上了卫衣，像不像一个大一的小学妹呢？大家还记得大学的时候一天吃饭会花多少钱吗？我觉得30块就够了。我们就先从早餐这家粥开始吃吧。要一个皮蛋猪肝粥。谢谢。啊，这个粥好暖和呀。这边标出来了，真的特别粘稠，黏糊糊的。就是刚开始其实看着不好看，好大颗的皮蛋。你们刚刚看到没有？这个料多丰富，很多皮蛋瘦肉粥，它里面那个皮蛋都是皮蛋颗粒很小很小，这家的超级大颗。冬天喝这个真的不要太舒服了。就是这个现熬的粥真的好烫好烫，要等很久它才会冷。我点的是皮蛋猪肝粥，因为我特别喜欢吃他们家这个猪肝。其实我上大学的时候还很喜欢把这个当晚餐，就买一碗，然后带回寝室里，就也是这样迫不及待打开就吃。哇，我看到这个松花真好看。吃这种东西诀窍就是从面上一点一点去吃。这个这么一大碗7块钱。其实我之前喝这个粥的时候，我喜欢边看剧边吃，因为它很烫，然后就小口小口的吃，有时候甚至可以吃半个小时。但今天为了拍视频，我就少说多吃。哇，又是好大一颗皮蛋。不过说真的，这种一品粥的小推车虽然到处都是，但是这一家是我从小到大吃过味道最浓、料最丰富的一家，而且还这么便宜。我突然想起我夏天的时候也会喝这个粥，然后喝得满头是汗。冬天喝就刚刚好。老板还送了榨菜，放进去试试。这个榨菜也是真的很搭，增加了咸辣的味道。每一口都好好吃，但是都快吃完了，还冒这么大的烟子。真的好舒服呀，胃里暖暖和和的。其实我现在坐在一家花甲米线的旁边，而且我看到它可以免费加米线，所以我们中午就去吃这家店吧。嘿嘿，我的花甲米线上来啦！我点的是泰式冬阴功味的，这个锡纸好大，卷起来。这个小碗用来单独装米线，这个呢是装花甲用的。先来喝一口汤，味道特别浓，也是很烫很烫。冬天真的太适合吃这些食物了，花甲还是蛮多的。这样夹在小碗里面，再稍微舀点汤，味道不会淡，但是不会那么烫。哎，好好吃！你们今天看这些视频的时间是几点钟呀？花甲米线我真的最喜欢吃的就是冬阴功味，几乎每次都点这个。过来这边吃啊，真的发现大家都是结伴而行，约着一起吃吃饭，然后聊聊今天发生了什么，好怀念啊！现在我把米线快挑完了，但是花甲我要留着，等会儿你们就知道我要干啥了。老板可以加米线吗？谢谢，加了跟刚刚分量一样多的米线，味道稍微淡了一点，多加点汤。头发绕到后面去。我经常都是才洗了头的第一天就不想扎头发。今年对面小姐姐说他们校园卡掉了，我以前也掉过2次。它这个花甲真的虽然个头不大，但是处理得很干净，没有那种石头颗粒。有些不好的店真的就吃了都磕牙。
我们中午的花甲米线就吃完了，吃了2份米线，好满足呀！整个下午肯定一点都不会饿。猜猜我们晚上会去吃什么呢？看天都已经黑了，我们的晚饭时间到啦！晚上吃什么呢？这家西北炒饭，这么多种炒饭，我吃哪个呢？我的孜然牛肉炒饭上来啦，好香啊！这么一大份才10块钱，这个牛肉颗粒还是蛮大颗的。孜然的味道真的很香哎！我们来算算，早上7块钱的粥，中午13块钱的米线，晚上是10块钱，刚刚好30块。我之前看到一个喜欢的 UP 主在做那种1天只花10块钱的挑战，我觉得在我们小吃街对于我来说还是有点难以实现，但是我们食堂是可以的。我们食堂你知道吗？一碗面2块5，然后一碗抄手3块钱，还有5块钱的冒菜，8块钱的砂锅。天哪，我真的是太怀念了，太想吃了。还有早餐的饼，几乎很多都是1块钱一个，一大个。你们大学的食堂物价怎么样？它这个孜然牛肉炒饭里面还有洋葱、青椒，都很下饭。而且我吃起来还比较辣。谢谢，我要了一碗面汤。这个面汤还有一股淡淡的牛肉味，不是那种啥味都没有的面汤。洋葱在新疆好像叫皮牙子，用来炒饭真的好好吃。不过真的肉还是少了一点，但想想我好像3餐都吃到荤的了，还是不错了。我第一次喝到味道这么浓的面汤，真的好好喝。